俗话说得好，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。家人们，今天咱们开始种花生啦！开干！对，开干！哎呦，这油菜叉子成了，好些。种地开始放花生，一个窑里放5个。那，不就是要把这个油菜叉子给它砍掉。哎呦，这样子看来，你看你手里可有劲儿。我没劲儿呀，都是没劲儿。我来，你来吧，继续体验。好累呀，累活还是交给摄影师干吧。摄影师拿着粪扫子在这放坑里，一口气能把2亩地。阿老，你看你外妞给厉害，她一口气快把2亩地。这里累坏都没外妞了。哎呦，这小脸子里红扑扑的。你看看，摄影师都是有劲儿，大力扛扛的。哎呦，还有一个弯干，明年我一摇会儿就自个儿干。谢谢。拿走了。干活都在这等着。干嘛？干嘛？干嘛？这个9牛2苦子里终于干完了，让外婆在这里休息，我们去家做饭。听出来了，声音都没劲儿了。俺老你叫谁？我们去做饭了。啊，毛，红毛，睡得乱七八糟，一边睡一个。走，走，跟上阿姨的步伐。跑得快来。那还有一个等着哩。调料包给它放进去。然后倒小龙虾。给我焖一下。小朋友们，小龙虾吃过了，用盆装。